锵锵三人行，哎，这李菁，今天咱们共同欢迎这个德艺双馨的表演老艺术家，马未都先生。咱这个这个老艺术家呢，今天也要谈一个，就是另外一个老艺术家，另外四位叫虚假广告老表演艺术家。德艺人现在用"表演艺术家"这个词呢，摘出了他自个儿的，要我说就是诈骗的托。是托吗？那当然，他这都是骗嘛，这种事都是骗嘛。有一个，其中有一个，这两天记者采访他，还出诊呢，是吧？叫张什么？是吧？叫李赤明。啊啊，对对对。咱先看看，都脸熟，都脸熟啊。叫四大神医，这是刘鸿斌啊。说这个，当然他的闲头啊，这个变化非常多啊。啊，对。李赤明就是说，哎，这位说我现在还出诊呢，但是这些名头呢都是他们导演后来给我安上的，我不知道，我也是这个什么呀，受害者，悬壶济世什么的，就是。然后你再看下边这个王志金，据说他出现在不同节目里啊，这个金字儿有变体啊，身份也不同，说哎，看着都像善人嘛，所以才会被选择嘛，高振宗。嗯，哎，所以说啊，要不说今天咱们就讲说中国人为什么还是很讲究，你要找一个，你要长一个好样子。嗯，你像我这样人，广告卖药的节目不会找我，非得是那样。不是，他是看你像好人。我先讲个小故事啊。我那个年轻的时候住出版社，出版社出来以后，那时候一到这会儿啊，夏天卖西瓜全是堆在马路边上，堆一个小山包似的，西瓜在那儿撂摊卖西瓜。卖西瓜的时候呢，那个西瓜摊上就请了一老头，那老头白发苍苍，就那个很儒雅的。然后哪个人来了，他就叭叭叭拍两个西瓜，说这个卖了。后来我就说，我就跟他聊天嘛，因为在胡同口上嘛，聊多了，他就跟我说，说我不会挑西瓜。说那我说，他说我这样长得像会挑西瓜，而且呢，他说挑西瓜就一个诀窍，就是说你拿这西瓜给他，他不信，你必须拍第三个拿起来给他，他就信了。你知道吧？他呢，就是谁来买个西瓜哈，他就在那儿梆梆梆啪啪摇摇脑袋，在这梆梆梆，拍第三个时候呢，拿起来这个人就信了。如果你第一个拿起来，说你怎么不给我挑啊？哎，这是人的心理嘛。那人长得就是很儒雅，一看就不像就像会挑西瓜的，结果人就不会挑西瓜，这不都一路的吗？这都一路的，长得像会看病的吗？但是骗。其实是骗老人。对，李菁，你说骗得了你吗？ 对我原来哈，你包括现在坐出租车一摁就是什么卖什么，现在什么卖葡萄酒，卖什么白酒，好消息，我都纳了闷了。我经常想问，我说你们骗得了谁？我后来发现家里人真的是像我妈他们四五点钟就开始发微信，什么他们老人较少，较少，你说他也不习惯看咱们比如手机啊，他也不看，字太小累眼睛，就是看电视。我妈就跟我说，今天早上我看那个什么什么养生堂什么的，人家又说了啊，这个什么吃什么好。我来发现就是网上不也有这个吗？你自从让爸妈加了微信圈，天天就给你发这个，一定要什么除湿是什么，夏天要除湿了，什么排毒了，这些药方他们信，还真的是信这个。哎，马先生，您说这个怎么就是观众那么容易上当呢？我们首先过去普遍受教育程度比较低，另外一个呢，上当的程度不一样，就咱们觉得很低劣的这种啊，这我老说他骗谁去呢？骗他就能骗。你比如我呢，就像这个刘鸿斌，我插您一句啊，是有人统计三年，九个身份，在十大卫视开这个养生节目，这些有广告公司是专门拍这个叫药片，对吧？这种片叫药片，这个行活，看来。你说这个人，人家出场费挺低的，说一个片子10万，他才挣2000。不是，我是觉得，那么有一些就真的去买药的观众，难道说你没看到过这人在不同的身份在十个电视台出现，你都觉得是那么回事？那不是，因为我们的受众体很大，它有概率，我就1%也能把钱赚了。对对对对。比如说我那岳父当年被骗的那个，就我说这他有问，他本身就是医生，他本身是医生。他高血压，然后他去买俩降高血压的裤衩，你明白吗？裤衩那裤衩啊特厚，这个卖裤衩的他口若悬河的告诉你，这裤衩能降血压，降血压多少钱？是4000一条裤衩。这裤衩呢他还就卖你一个，然后你问他这裤衩得洗吧，说是洗，这么厚裤衩洗了它不能马上干呢，那怎么办呢？那你第二天血压就高着呗。那这样的话你得求着他再买一条，你知道吗？那又得花4000。那这裤衩回来以后，忽然发现不能穿。为什么不能穿？
你咱没穿过，咱没受过那罪哈，那跟呢子那么老厚的，跟个毡子似的，你穿在咱们身上，那怎么可能舒服了？这不可能舒服啊，是吧？他是医生，在当时那种情况语境下，他也会上这个当，你知道吗？你其实啊，所以我上次他们就讲这个什么什么武林这个徐晓东的这个事儿的时候，关键的问题你们有没有想到？就当然我就是干这行，我们首先应该反思，这都是电视台播的节目，你明白吗？是秀。好啊，好比说电视台导演说，哎，王老师，咱们宣传你们太极啊，我给你宣传一个，你跟这几个橄榄球运动员，你们剧情是这样的，好位，最后编导剪辑播出都是你电视台啊，哎，你看，所以我的当时我提出一个严峻的问题，我说咱们这么打假呀，你没有发现吗？就中国人这种看热闹这种心理啊，骗子越来越多。为什么你老还说你哎弄个刘洪斌四大神医我当笑话看，对吧？弄个什么这太极的骗子啊，真的什么什么严方好。那么为什么这个现象就因为啊，打我觉得打的路子这么是这不对的，就是说你结构性的，就是说这个东西，比如有些有识之士，哎，人大常委都开会了，人大委员也有就代表就说了，说到底啊，你这个广告法是怎么规定的？说到底啊，从什么时候开始，就是说比如说药品广告是谁管的呢？这里边有又是药监 局 对，但是呢这个处罚这个违法广告的呢又是工商局。工商局就是说你要发现你举报啊，你举报我们肯定处理啊，你注意到没有，这两个之间它是有错位的。哎，你我们如果不从这些地方，包括一个电视节目是怎么播出来的，你要不从这些地方着眼，你老从这演员上着眼呢，那是不会结束的。除非你下一条死命令，就是医药不许做广告。国外有这样的，医药是没有权利做广告，因为它可能会误导。再说没有一个药能够对所有人都是有效的，所以它让你自由选择。那问题是我们现在的大部分这类的医药呢，你有时候知道它还算药，它还有个药号，有时候连个药号都没有，是个食品号。它是打一个，对，它打一个擦边球，它说是保健品。对，你也不知道它是什么。如果我们说这种医药或者这种保健的不允许做，那么现在就马上风靡到就是下层。我们看到的这个算是能抓住把柄，因为你在十个台都播过哈，底下有的是这种就是专门忽悠老人的。你像我妈那时候还比较利索的时候，就是说我们上不了当，我妈那也有文化嘛，上不了当。然后呢人家拿大轿子车来接着啊，就是他们这帮退了休的，然后所有人去之前是这么说咱们都不要带钱，他骗不了我们，我们都不带钱，他怎么骗我们？咱们就去听听嘛。去了以后下午两点钟全回来说拿钱，回来拿钱。他那个忽悠的能力超出了，因为咱们不在现场不知道，他是用亲情，用这种他们伪造的逻辑，还有就是利用老年人的各种心理，比如老年人比较怕死啊，这些心理直接就把钱赚了。没错，回来拿钱。那同样经历我爸我妈也犯过，最后给孩子骂了一顿，说这老人这才血压上去了，或者不是就是开始不带钱去，最后3000块钱给了人家了，对，但这还不错，就给我弟弟骂了一顿，老两口啊，老年人就是又跑回去跟人说这不行，最后哎这个怎么着，哎这退点吧，退800，就是这个干这个，哎，我觉得骗老人这帮人太不道德了，不道德，真的就不道德。那现在年轻人，他年轻人他骗不到啊，他现在老年人骗老年人是一个产业了。你看那个社会那个新闻，说多少那个孩子回去一看父母的那个退休钱，真的是很多的积蓄都被那个卖药的、卖保健品的天天给你推销。我觉得是不是另外一方面，就确实老年人他现在有病，他觉得去医院也麻烦，你去挂个号也挂不上，所以他宁愿去。我觉得我吃点保健品，我给孩子减轻点负担，其实反倒是有一个这么大的一个受骗的。对，还有现在老年人过去不一样，就是他现在老年人呢，他我们国家的这个钱呢，就是老人呢退休以后的钱还一直是呈上升状态，但底下呢就是没有费用了，孩子们都自个儿有工作了，是吧？那他手头就有钱。现在老年人他有钱，过去的老年人没钱，你骗他根本没钱怎么骗？现在老年人又有自主的意识，就愿意我的钱我来花，我不让儿女帮我花了，这时候就会胡买。你买保健品买东西，你还买东西呢，现在还有带拉出去旅游的，什么都有，就是忽悠着你出去旅游，你都根本就不知道那旅游标准是什么。那个我前日子还有一个采访过的，我采访过的一个很有名的一个老医生，特别有名，找我
很急，我上他们家，然后还给了我一段视频看，是什么呢？就是在报纸里，你说他暗示我都不能说名字了，是一个特别特别有名的一个大医院的一个主任，也上当，是报纸加的小广告，然后就像那个马老师说的，跟着人出去了，听了一堂课，买了，就现在各种各样的那个新名词，他也不知道是真假，花了好几8000块钱买了一个什么养生的一个东西，又说又把你那个分子又怎么样的，拿回去孩子一上网一查，说这不就几百块钱吗？这老人家一个火上来了，说我怎么办？我得去维权，找来找给人打电话，人不理他。这不想到我采访过他吗？找我把这个视频给我看，说您得替我去采访，对对，去曝光，去采访，去曝光。你说也挺可悲的。咱们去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你看我这儿还有呢，就说四大名医里边不是有个叫高振宗吗？嗯，在山东淄博一法院，2016年9月宣判的一起案件中。高振宗也被涉案人员冒充了这多逗啊。所以我现在觉得其实这事儿吧，我有一个感觉，就是说咱们今天这个市场啊，讲究这个比较开放嘛，比较自由竞争啊，嗯，实际我这里边有一个，我作为一个电视从业人员，我一直现在有一个，我现在做节目你知道吗，我一半的功夫，我老是不夸张讲，一半功夫我跟这个赞助商的植入广告在整天撕，我好烦，我觉得这个浪费了社会大量的成本，因为我觉得咱们这个市场啊，有的地方管得松，有的地方管得严。你知道那天我还问文道，我说我记得20年前我在香港的时候，香港这个电检条例里有一条，就是说不准在节目本体里植入广告，为什么呢？他有个理据，他说这个叫侵犯公共利益，嗯，就是因为呢，你的广告就是你这个节目外的广告，你在这种里边啊，你叫侵犯公共利益。我说这个理据是什么呢？文道给我讲了个道理，他说呀，因为呢，这个大气电波，电视台这个大气电波的这个空气的这个资源呢，是属于公共的，嗯，所以呢，你要遵守一定的规矩，嗯。但是我今天想，我说那今天互联网，嗯。这个电视台也是用大气电波呀，互联网家家户户也交了上网费的呀，国家投资的这公共资源设的这个网啊，那么它也有一定的公共利益的性质。我就认为什么呢，没必要让这个创作人和这个客户之间老争，因为这个资本的本性啊，它当然是无孔不入，它恨不能你这节目就替我背书了。但是呢，如果像足球比赛，哎，咱画个圈儿，嗯，就这事儿啊，这个以内的一律不准，这不就大家简单，因为好，现在人们跟我讲，那个客户营销的跟我讲说，你看说现在都这么干，你要不植入个话题，或者你要不跟我这企业搞个这个理念融合，就没钱啊。我也能理解，可是我心里想说，我说如果画个圈儿不准这么干，那不是大家没矛盾了吗？有矛盾，你画圈就跟这种医药广告一样，就你画不准，你到底那条线在哪儿？哎，今天全社会都会擦边去做事儿，所有的事情都是这种擦边。不是，你比如说，我认为就是说，我可能见解浅薄，我认为这个问题的关键就是说，怎么能够把节目，把广告当成节目放呢？这个是天朗气清的道理吧？就是说，我所接受，你比如说，哎，就像今天他们老跟我说的。我马爷，你说我这个持守的保守还是不保守？我今天这么说，我说我作为主持人，我有义务给你口播广告，我就是说，但是呢，我不能把你企业的理念呢，假装成我的观点说出来。我今天就在这儿，哎，整天跟我较劲的就是这事儿。我说我甚至可以说我感谢你赞助，这是我的义务应该的。但是您说。让我把你的词儿假装成我的观点，我认为这就欺骗了观众。对，你不能说我吃过你的药，你那药真灵。对，说这个，就是包括有些企业的，甚至可以说你看我们这个理念，我们不要求你说我们企业名字，但我们这个理念有什么错啊？我甚至能跟他们轴到这程度，我说对，我说也许我在节目里某些讲了一段话，讲完之后我发现跟你企业理念巧合了，我说这是一回事儿。但是如果说你事先说我赞助你，
你把我这理念变成你自己的话讲，收买了你呗。对呀、啊，我就觉得这个就是就怎么说呢，就是欺骗观众，我就想不通这个理儿。所以我现在甚至于你说这个医药广告啊，我就觉得就是说，咱能不能回到说，干脆有关部门画个圈儿，就不让节目就是节目嘛，你广告就是广告嘛，好像法律里广告法律也说了。任何广告出现的地方你要注明的、嗯、有啊，他注明底下写一广告啊，有啊。现在他，你知道有些人就无聊，天天 看广告，这是一种无聊，这生活就是个无聊状态。嗯嗯。再有就是我们的大部分电视台都吃不饱，时间都是空着，你就反复的播广告，总会有一、对啊，就是这问题啊，有一点收益啊。你如果因为电视台现在没有钱了，我们钱都转到网络上去了，那么空着这时间，我宁肯那深夜，我老说深夜谁看，他就有人睡不着，就有人，那个这是一，还一类的，就我在各地看到，有时候出差什么的，看到卖艺术品的，那明摆着是个他妈没用的东西嘛，也忽悠着找专家说，甚至还找马未都说，我说那话是不是我说的？是我说的，但我不是对着他说的。我是对着我的节目里说的，他巴拉捏下一块说马未都说什么，那我没可以告他，我不告不了，就这告你告他也没什么好，你花的那个律师费各种你也赚不着钱，而且呢你也挽回不了你的名声，你说过这话呀，对不对？你比如说毛主席说过，下定决心不怕牺牲，排除万难去争取胜利，说过吧？但毛主席不是对着你这事儿说的，你这站在井边上突然念这么一段，跟你有关系吗？他就这种移花接木的事儿，今天在电视上最多。不光是电视啊，我前几天看个新闻，就是有的时候你会觉得，本来就像你说的，应该是一个界限很清楚的，你认为这是一个不言自明的一个东西，但实际上有的时候你会觉得还有人做这样的事情，而且就这么明显的是一个侵权的行为。我看了一个什么新闻呢，最近不是那个以色列那个作家写那个人类简史啊，实际未来简史，那个很有名。前一天我看那个报纸，一个书评版，很大一版，说有一个叫山寨版的，名字一模一样，然后署名是一个外国人的名字，但外国人名字呢，这个文章又这本书又不是翻译的，就看明白了，就是一个中国人假冒一个外国人的名字，跟人家书的名字一样，封面设计是一样的，但是里面内容完全都是拼凑的、然后呢，就跟这个电视台广告是一样的，这个出版社还是一个相对正规的出版社。然后呢，这个记者呢就打到这个出版社说这个书是怎么回事？哎，跟我们没关系，我们是叫什么合作？就其实就卖书号嘛，就等于是把书号给卖给一个图书的，一个图书出版公司。然后图书出版公司就说，哎呀，这是一个海外的一个什么华人，还有兴趣写这些人类的这个人类学的东西，所以我们做了一个。然后我今天还在想，我说所谓山寨啊，也是一个模糊的词，你就是一个侵权，你就是一个违法。现在我们用山寨这个词，其实也是模糊了这个界限呀、啊。你要是在国外，就是明显的侵权，就是你要给他负法律责任的。对啊，我们现在别说这种山寨，就明摆着侵权。你去，我刚诉讼完啊，就是赢官司啊，你赔钱呢、啊。你明摆着所有的法律认定它就是侵权了，但是你赢的那钱不够付律师费的呢，对，你付出的精力，就是你根本就是中国的在这个司法上没有惩罚制，都是赔偿制。你比如你看了这广告，你去诉讼，他就说你受什么伤害了，你损失了多少，你要还是出示证据，我身体不好了我怎么出示证据，这你什么都获得不了。没错，精神损失在中国现在可能我知道最大的判例不超过10万块吧，几万块钱。对对，就是他们说为什么电视台有时候也可以不负责任呢？就是因为呢，你买了好多这个药啊，吃了之后你也吃不好，你也吃不坏。对，就是你构成损失了，你也没法证明，对，你没法证明受到伤害了。就你那损失，你也值不得去打官司。所以我们现在就是我老说，我们的司法制度如果不能改成惩罚制，你看美国为什么高额惩罚，就是遏制你不能再干这个事儿。像这种事儿，你比如这个电视台它播出去了啊，如果被工商认为是违法广告，我罚你10亿，你让这台就倒闭了，是吧？你倒闭了以后，其他台都说这事儿不能干啊，不能干，对不对？因为代价惨重。现在为什么大家都干呢？
就没什么成本太低，对啊，对，你看我们那个杂志的文章也是，你付出成本了，你派记者去采访了，你给他付稿费了，嗯，那一篇文章你也是有很大的成本的，嗯，转页之间就被各种公号去盗用，对，然后有良心的还在最后末尾写内容转载自三联生活周刊，没良心的你连个那个都找不到，然后你说你去跟他打官司，我们是准备跟他对，你打官司可以，你举证你受什么损失，我就那法院就这么问你，你什么损失？你说，那法院有时候说他还帮你扩大影响了呢，是不是就这意思？对对对，你没有损失，你不是没有损失，好像你还占了便宜，人家帮你，你的损失根本就计算不出来，你怎么能证明他转了你以后你少卖了呢？对不对？他的观众本来就不是你的观众吗？对，你根本就没法，你打官司除了你要愿意生气，你就去打这官司。所以这个说到底其实是个法律问题。对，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就原来这个成行成市，我就说这个药片啊，哎，中国人真是上有政策下有对策，就是说你知道一个广告公司采访说这种药片啊，我们一拍仨，一个就是您说的这个县乡级电视台的那个，那你要看那个，那就肆无忌惮了，胡说，对吧？然后呢，就是一个地市级的，就稍微收敛点，对，收敛点。最后还有一个监管级的，就是有监管的，比如说省级卫视。还有一种，有时候呢也请一个真的专家，哎，有时候呢真的专家安上一个假的身份，那所以而且就是说，收费分不同等级，有的时候还带主持人，就比如说有一种药片是包括了这个主持人跟现场观众互动，对吧？对，哎，采访你，感觉怎么样？我的天，我很奇怪，就是说有时候我住酒店，的确看到半夜，净这个。你说真看呢？你谁看呢？我看咱爸爸妈妈，我看我就看他们怎么丑恶的表演，但是他这我也纳闷，我老说这当谁上，他就有人上，啊，中国就是什么当都有人上，你觉得特傻的事，他就有人干。啊，比如说老虎在那儿，你不要跑出来，他就有人跑出来，他就不信这个邪，你知道吗？他宁肯信，就有些人一生就是以信骗子为乐，就是只要骗他他就高兴。我现在怎么就不明白，就是说，哎，要不说市场需要规则嘛，不能野蛮生长嘛，那就比如说要是说定一个规则，所有的广告只允许这种形式，不完了吗？那不行，你这是完不完了吗？你做节目就是节目。我现在明白了，你试图以法治啊，以规则来制定这个控制这个市场是不可能的。我们现在主要的问题是，这些人都是道德崩盘的人，他没有道德底线。法治啊，法治是个技术活，道德可不是技术，道德是一个宏观的控制。你比如我就一个道德，就是人不能违背良心。你如果有良心，你肯定不做这个事儿了。对呀，是不仅不做这个事儿，所有违背良心的事儿你都不能做。像那个人没了良心，你用法治建立他内心的那个良心是建立不起来的。我们现在主要是这个问题，就是这些年由于经济的高速发展，人的跟不上啊，人的思想也跟不上，所以大家都觉得以挣到钱为荣，不管什么手段。而且这个良心呢，我现在也有点分不清哪头的良心了。就比方说，我说我不给商家背书，好，我觉得你是哪头的良心？那另一头说，人说文道老师，你看我们这节目能生存下去，人家不给我们钱，咱节目怎么能生存？又怎么能服务您希望服务的广大观众呢？您不希望冒犯的观众呢？嘿，这是良心吗？你有没有这？我现在就觉得今天这个社会啊，很多这个良心的焦虑，良心的困惑。您是良心呢，还是不开面不开化呢？还是良心，良心就是一个道德的一个底线嘛。就我们老说底线，今天其实大家都生活在这样一个不大愉快的这么一个环境中。你看到这种虚假广告，尽管你不买，你心里也不愉快，对不对？你不会看到这个觉得很愉快吧？原来还有一个，就原来卖商品还有一个什么什么八心八箭的，是那通忽悠啊，那倒是很喜感的。那今天你这个社会的这个它进入了一个高速的经济通道的时候，这些都是鱼龙混杂，泥沙俱下的。那我们又没有一个很好的法则，就我老强调法则如果不出现，就是什么罚这一点钱永远解决不了这个问题，什么规章制度都破不了他这局。哎，你要说这个咱们平常周围的人，我就觉得这个社会挺有意思，我觉得我见到的人都挺有良心的。那么到底坏人在哪儿呢？坏人就是那个
拍药片的人。哎，就是啊，所以我有时候，你比如像咱们文学里边讲，就是说这里头没一个坏人，嗯，才叫文学。但是大家都是被绑架，被一种我们不能自控的力量，推动着去做了种种的事情。那就是这个经济力量嘛，就是你现在也是被经济力量裹挟嘛，你肯定跑不了的这个对被经济的裹挟。为什么他不给你钱，你就做不了节目？你现在老是纠结这个事儿，你那个纠结跟这个还不是一路事儿。严格说，你那个事儿跟这个事儿是俩事儿。我那个事儿还是好人堆里的事儿，这还不算违法与不违法之间的事儿。因为咱们进不到那个圈里去，那个圈里的人天天开会是什么样子，你是不知道的。哎呦，那可真是。那他也开会，他也枪枪一通说，这真的你不知道他在。不是他有的那个半夜药片啊，就是枪枪三人行的形式，中间一白大褂，里边一会儿一个老人。李瑶笑是吧？药效怎么样？你这个前列腺呐，我看过好几回。Thank you.